小窗口不要错过了，刚刚太阳才起来，是吧？心想事成。好，加水快速搅匀就可以了。我们来个06的5号袖吧，主攻大鲫鱼，见过小鲤鱼。06的话，我觉得5斤以下可以试一试，是吧？我敢保证，我这个钓点肯定没有人钓过。你说这么大的湖面，这样的新钓点临时打窝，能搞到鱼不，大雄？可以的。一方面呢，觉得自己管了整个这么大一片湖面；一方面又觉得突然找一个新钓点，其实心里没底啊。先钓钓看呢。哇，有大鲤鱼啊，大雄，是吧？那个鲤鱼大呀。